的健康热点话题，跟医美有关系。说到了医美，对面三位健康情报员特别的激动，对不对？眼睛都亮了，最重要。欢迎三位，今天我们要着重聊的是医美整形哈，但是这个行业呢，说真的，坑特别多。到底有什么坑，有多少坑，大家很关心。待会儿我们请专家团慢慢的解答。华南地区第一医美天团，有请他们闪亮登场。刚刚是整形美容外科主任胡志奇，冯传波冯主任，高医生。大家好，大家好。那我们身边现在首先坐下的是我们的胡主任，掌声欢迎。大家好。好，今天既然我们聊开了这个医美的话题，有没有听过关于医美啊出问题的一些新闻？有。我想前一阵子不是很大的新闻吗？说香港的纺织大王的孙女抽脂跟隆乳手术，结果把命都送了。脂肪注射隆胸出现死亡的原因的话，最可能有两种，一个是呢，可能跟麻醉有关系，就是做了全麻，那么为手术期麻醉出现的这个风险。还有一个可能性就是脂肪注射之后出现进入到血管，出现了肺栓塞，这也是可以致死的。哎，我前段时间还有看到一个上热搜的新闻，也很恐怖。那个女孩是整容手术失败了之后，她的智力降到了一岁左右的小朋友的样子，没有办法生活自理。第二个案例呢，智商降到了一岁，主要还是跟麻醉有关系。在我们美容手术出现手术并发症的概率其实是很小的，麻醉出现问题也是很小的，应该是都是不到1%的这种概率，是非常小的。如果说你到一个不正规的机构啊，找了一个没有资质的医生，水平很低的医生去做这个手术，那这种风险的概率就会增加很多。跟我们三位健康情报员聊一聊，哎，你们想不想看到自己变老变年轻的样子？变年轻可以，变老不想。我就告诉你，今天你不想也得想。为什么？我现在就是变老的样子了。跟你们玩一个魔术哈。好，待会儿3、2、1以后你们打一个响指，你们就会看到自己变年轻还有变老的样子。上这个节目这么可怕的吗？变吧，请准备3、2、1。哇，寇乃馨姐姐。哎，乃馨姐，你小时候长得是这样子吗？好可爱，两面再婴儿肥一点点哦，但其他都是一样的，就是。但是我老了这样子都不能老。寇阿姨怎么样？但我觉得真的看起来很和蔼可亲啊。谁要和蔼？我不要和蔼，我只要青春。接下来是思谦。你小时候长这样吗？我小时候不长这样。小时候头发特别浓密。哎呀，扎心了。哇，你小时候好帅呀。大哈，你也是有帅的时候耶。你意思是我现在不帅吗？真的太可怕了。我可以留一下你的明天吗？我感觉我很好。可以。主任呢，他是一个变美的大师，对，可以帮普通人变得更美哈。那三位想问一下，你们曾经为了变美做过最疯狂的事情是什么？你们愿意做最大的牺牲是什么？说到这个都生气。真的假的？很多年前，那个时候我刚刚做练习生准备出道，然后大家都想着说，哎，要不要去调一下整容之类的，我就会很害怕，因为觉得哇，做手术打针好不安全的样子。就在这个时候，有一个广告进入了我的视野，叫小颜整所。就是通过他的广告说的是通过按摩的方法，你按2到3次之后，你的脸就会小一圈。结果完全没有用，他就是用力的撞击你的脸，超疼巨疼。是照镜就觉得哇，真的有用哎！那回去第二天就完全没有了。看那个广告在广东的是吧？对，就是在广东。它是粤语来的，整蛊，整蛊啊！就是坑你搞怪的，搞怪呀！最后
我才发现，你想要让自己的面部更饱满的话，其实吃胖一点就好了嘛。看我现在胖了10斤之后，饱满了很多。乃馨姐呢？我自己都觉得蠢，怎么办？啊，我好想听啊！我是一个非常怕死、怕痛，而且也怕花钱的。跟我一样。但我曾经尝试过一件很痛，但是呢，传说有效的事儿。是。说呢，要增生胶原蛋白，其实不需要太多的钱，也不需要太多的仪器。长嘴，啊、这跟整蛊是一样的。不一样，不一样在，真的。人家揍你，长嘴是自己揍自己。要打100下以上。你花了多少钱呢？不用花钱，自己、你只要能下得了狠手就可以。力度要至少是这个力。可能会乃馨姐，你也真的是蠢，你应该那时候叫黄国伦老师过来嘛，我先拿来拿你来试一试。胶原蛋白啊，胶原蛋白，你试一下哦，没效。对，我为什么没有想到这一招呢？今天呢，爱美的三位健康情报员也在世界各地搜罗了不一样的关于医美的健康情报。接下来大哈这位健康情报员要登场了，同时我身边也换了一位专家，我们欢迎高医生。大家好。说起咱们今天的高医生啊，他可是这个祛斑祛痘抗衰老类的皮肤医学美容的专家啊。帅帅。哎，有压力了大哈。没有压力，我今天带来的方法特别好。你在我们高科技的医师面前敢聊高科技。我觉得他应该会认可我的方法啊、他有酒有心又传统有信仰、什么？来，你再讲一次，我看思谦听不听懂。来，预备，起。有传统，有信仰。好，来，请问他说的是有传统，有信仰，就是。也是很传统的方法，又传统，但是现在也是很流行的方法，又新颖，又新颖。我为什么说酒呢？因为它发明的历史有100多年，但是我跟你说，它真的是高科技中的高科技啊，它的效果非常好。我们一起来看看短片，了解一下吧。这是一种除皱抗衰的医美手段，诞生已有100多年的历史，至今它依旧无可替代，稳坐抗衰神器的王座。它的发现是一种意外之喜。1995年，美国科学家发明热传导祛痘坑的方法时，意外发现这种热传导能够刺激胶原蛋白生长，让皮肤在没有创口、不用开刀的状态下实现立即紧实饱满的状态。你能猜到这是哪种抗衰医美吗？100年前只有一种让你的肌肤重新恢复青春，叫做拉皮。这个其实不是那么的流行，它有一个问题就是比较容易留疤痕。它的原理，比如说在这个位置，它会切一个口子，然后呢把原来松弛的皮肤一点点的往上固定。这个听起来实在是太疼了，我有想到一个，什么呢？和刀有关系。叫超声刀。超声刀也是有效的。超声刀呢，它是一个聚焦超声的原理。我们把那个超声给聚焦了以后呢，它在那个焦点的那个位置啊，它也是会产生一个很高的温度。哦，这个温度大概在70度。哇，哦，我懂了，就是一块肥肉放到烤炉上，70度的时候就开始收紧了。是，想不到思谦带来的是肥肉的方法，下面是时候要揭晓了。好，大哈。我今天带来的是你可以理解为它是低温烤肉。关于费用的问题，我今天带来的是热玛吉。
们请高医生举牌，看他为不为大哈点赞。三、二、一，请举牌。好，可以，可以，可以。谢谢，谢谢。那马吉的治疗效果，其实佳佳刚才在解释超声刀的时候，已经很通俗的讲了一下这个原理，就是烤肉的哦，烤肉。但是呢，热玛吉比超声刀它的那个温度要更低一点哦，你可以理解为它是低温烤肉哦，低温超声刀。所以刚才说，热玛吉还更低温啊，对，它的温度大概在40到60度的样子，而且时间又很短，所以是完全可以恢复的。那么在这个恢复的过程当中，我们又会启动一个叫做损伤修复机制。那么这个机制呢，就会让你的皮肤产生更多的胶原蛋白，就会在后期出现抗衰啊，皮肤出现了没有皱纹啊这种情况。这个超声刀、热玛吉还有拉皮，来，我们对比一下这三者的好与坏、作用、功效。的姑娘们一定要学会辨别真假，拿起手机扫描我们屏幕上的二维码，关注健康有道的节目公众号，让我们来学习如何真正的变美。还有一个大招，哇，期待，真的是关于脸部的锻炼方法。哇，要学，想不想脸部紧致？想。来，大门打开，我们一起来学习吧。我们的护士长周燕妮，首先呢，就是大家最关注的法令纹呐、啊，三个手指好放到我们的下颌角的位置，沿着唇形到嘴角，再滑到我们的泪眼角的地方，停留3秒钟，再轻轻的滑到我们的太阳穴的位置。沿着我们淋巴流动的方向，耳前、后心锁乳突肌，再到我们的锁骨，大家有学会吗？有。接下来呢，我们先把我们的中指或者是无名指也可以放到我们的外眼角的地方，沿着我们的下眼睑
轻轻的往我们的泪眼角滑动，按压三秒钟，再沿着我们的眉弓下缘，轻轻的再滑至我们的外眼角。刺进来的时候，好，力度可以小一点点，再从我们的泪眼角轻轻的滑开到我们的三分之二的地方，可以停留三秒钟，再慢慢的移至我们的太阳穴，往下轻轻的经过我们的耳后，轻手乳突肌，再到我们的锁骨，大家也可以按摩三遍啊，三遍。这个动作呢，可以减轻我们眼周的一个浮肿，还可以减轻我们的这个黑眼圈。但是大家呢，一定要记住有一点很重要，平时的话呢，我们是要用一些润肤油啊，精油，对，精油就是特别的干燥的话，容易把皮肤挫伤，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点。好的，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哇哦，谢谢谢谢谢谢我们的护士长，怎么样？学会这个操，感觉今天来值了。啊、对呀、啊，脸都直了，对不对？好多了，好多了啊！也祝愿各位越来越美丽，看到没有？看到我身边换人了，对不对？好、哦，咱们的冯主任是磨骨削骨手术的专家。哇，厉害！谢谢大家。主任的登场也意味着咱们接下来要为大家分享健康情报的是乃馨姐。作为这个美少女本少，有什么关于医美方面的健康情报，会不会是坑呢？我这个方法特别一劳永逸。哇哦，逸了，手段激烈了一点，但是效果绝对立竿见影。各位有没有听过这个武侠片里有一种叫易容术？现代是有办法用科技同一个人产生易容术的。我知道了，美颜相机。我知道了，P图秀秀。你不用 P 图，从此以后你都可以不用再用美颜软件，因为你的人整个脸都已经方脸变成鹅蛋脸。哎呦，真的有啊！哇哇，这个是好久之前的电视剧了啊，这是五毛钱的特效。哎，我明白了，乃馨姐是画皮吗？哎呦，哇，这是紧致操吗？在武侠小说中，易容是一种令人向往的神技。随着医学科技的进步，诞生了一种比易容更厉害的奇术。这项奇术能够让人脱胎换骨，全面改善面部轮廓，360度无死角，每出新高度不再是奢望。究竟这是一种什么医美方法呢？不要，这很容易猜的啊哈！而且这个是现在呢高医术的医生真的能完成的。我有一个朋友，他戴了牙套，本来他的下颌骨是比较突出的，但是戴了牙套之后，就他的脸型真的变了。箍牙可以改变一部分的面部轮廓，但是箍牙最重要的功效是改变牙齿的排列，同时它也兼具有一部分改善软组织的这个效果。乃馨姐到底带来这个健康情报是什么呢？来，我们请乃馨姐为我们揭晓。厉害的来了，无比期待。果然很激烈，对，厉害的来了，无比期待。开箱。怎么是一个？我带来的是磨骨手术。哦，果然很激烈。我看到冯主任好像在点头，而且一直在点头。对，到底认不认同？我们来准备，三、二、一。认可的。磨骨的手术又叫改脸型手术，对这个面部的容貌改变是最大的一个手术。因为它改变的是人的骨骼，脸上这个容貌是由两方面因素决定的，一方面是骨骼，第二方面是软组织。
但是这种软组织改变之后，整个容貌的特征性其实并没有太大的改变。要想改变整个人的特征，就必须要做骨头的手术。这个骨头的手术就是我们民间所谓的磨骨的手术，它其实是针对这个下颌角、下颌骨这两个，大概就是在这个位这个区域，然后还有就是上面就是颧骨、颧弓的这个区域，这个区域决定了人的脸的宽度。所以我们做这个手术的时候，就是要把这个下颌角的角，还有这个下颌体的一部分的骨质把它去掉，去掉，然后对，把这个骨实际上是把它截下来一长条骨，然后这里就会变得这个侧面看就比较平滑，比较柔顺啊，就没有那么方。那么这个颧骨的手术是把它截断之后，把它内推压低，然后这个颧弓跟颧骨都会下去，然后这个上面部跟下面部的宽度就会变窄，整个人的形象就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改变。等一下主任，这个什么样的人适合做磨骨手术？它有没有风险？任何手术都有风险，肯定。我们开车都有风险的，走路也有，录节目也有风险的。对，在马路上走，万一上面那个灯掉下来怎么办？喂，所以这个手术它的风险就包括，比如说有麻醉的风险啊，有手术本身造成出血的风险啊，有损伤到一些血管啊、神经所导致的风险。所以手术风险是有的，在我们整形领域里面，这种牵涉到面部骨头手术的是四级手术。哦，四级。等于是我们最高的手术级别。因为我们面部的骨骼是比较复杂的，它不像我们四肢，它是一个长管骨，就比较容易操作。这里的骨头它本身就是曲曲弯弯的，然后我们做手术是要通过嘴巴里面来完成这个手术，我们卫健委有严格的要求，规定这个四级手术必须在三甲医院的整形科，或者是三级的专科医院才能做这个手术，因为它必须要求医生的资质，还有相关科室的资质，比如说麻醉技术跟水平，ICU 的这个监护啊，这种都必须要匹配，才能把这个手术安全的完成。好，那接下来这个问题呢，我是替对面三位问的哈。这个手术大概怎么收费呢？谢谢。这个可能大概3到5万块钱。比我想象的要。它的术后恢复时间长吗？恢复的时间跟创伤的程度是有关系的。一般一个星期的时候一定是肿的，但是一个月的时候就消肿消的差不多了。一个月内是猪头，一个月后就是美人了。臭姐，究竟发生咩事啊？我仲要三十几个。什么手术前或手术后要特别关注的事情？手术前必须要注意一些，比如说你口腔里面有没有智齿冠周炎，它有炎症，就一定要把这个智齿冠周炎给它治疗好。这个手术的切口是在嘴巴里面，如果这个炎症容易导致术后的感染。还有就是女性要避开月经期啊，比如说有血液病啊，有这种其他的一些疾病，那就不适合做这个手术。最适合做的是下颌角比较大的，这个方脸特别方，这里特别宽，我们叫下颌角肥大，或者叫做颧骨突出、颧骨肥大，这是最合适的。明白了。一般它做完以后持续多久的效果？会不会有后遗症？后遗症现在来讲，因为它已经比较成熟了，这个后遗症就相对来讲是比较少的，它是可以持续到，那就是做完之后终身的改变。我刚刚听到乃馨姐说了一个关键词，即刻见效。打瘦脸针。瘦脸针也没有这种改变很大这种效果。瘦脸针是肉毒素，肉毒素是针对咬
鸡的，如果是咬鸡比较肥大，我们打瘦脸针是有效的。如果它不是咬鸡的肥大，它是骨性的肥大，那么你打瘦脸针是无效的。你知道吗？就是我有一个女朋友，因为她打完以后瘦脸针会让你说话的时候刚开始是有点僵的，是有点那个歪的，有点倾斜，是因为这个剂量或者是肌肉注射的方法不对引起的吗？有可能是这个肉毒素打得有点浅，把这个浅层的肌肉表情肌麻痹掉了，麻痹掉表情肌之后，两边的肌肉不平衡，就会容易出现嘴巴歪。天哪！所以说看，对打的部位还有这个深浅都是很重要的。亲，您真的一定要这个紧紧的跟随着主任。所以此时此刻，您完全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出现的二维码，关注我们健康有道的节目公众号，跟着我们一起来健健康康的来变。好的，亲爱的朋友们，变美的方式真的有很多种，除了医美的方式之外，还可以通过吃来改善自己。来，有请布兰特。刚刚说到美白对于皮肤这些食材的时候呢，我已经准备好了比较好的也常见的几个食材。我选苹果呢，它对皮肤来说特别好，而且是容易吸收。坚果里面的核桃呢，它的营养价值也比较高。这两个结合的过程中加一个鸡蛋，鸡蛋里面的蛋白含量是比较高的，把三个融合在一起做一个苹果核桃派。哇，苹果派，赶紧的，赶紧的。首先苹果去皮，切小丁块。哇哇哦，好了，苹果切完以后呢，为了保留它的颜色，我们挤点柠檬。啊，切核桃。核桃。放的时候注意不能放太多。要加热多久啊？第一看时间，第二看温度，尽量是在3到4分钟左右就可以。好。哇，好好吃哦！挺好的，挺好的。只有一个缺点，只有一个缺点，太少了，少的可怜。我们六个人吃，什么都好，就是太少。所以我觉得好适合孩子吃，我一口就吃过。好的，谢谢布兰特，谢谢。谢谢。坐在我身边的又换成了我们的胡主任了，因为我们胡主任本身就是面部整形修复手术的专家。接下来要为大家分享健康情报的是思谦。我觉得我带来这个方法一定是非常安全有效的。那先透露一点小信息啊，它和12生肖里的某一个动物有关。那个动物呢，就是我们今年的年份的。哎，是什么？牛年。牛年。牛气冲天。好吉祥啊！难道是说过年祝词了吗？对。那其实我说的这个方法呢，它是和牛有关系的，是牛的眼睛当中啊含有的一种东西。那怎么让我们变美呢？是通过注射的方法打到我们人体里，让我们变成更美丽的样子，即刻见效。师傅，买两个牛眼，又新鲜的。干嘛呀？清炖吗？不，我要回家做面膜。啊？用牛眼做面膜并不是空穴来风，牛眼中含有一种独特的成分，把它注射到人体内，能够帮助爱美者丰润脸颊，改善面部轮廓。这项重大发现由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眼科教授梅耶在1934年首次成功提取，最初被用于关节炎的治疗，问世后几经演变，现在已成为爱美人士的福音。爱美的你能猜到这是一种什么医美成分吗？其实啊，今天我们请教我们的胡主任就对了，因为我们胡主任本身就是面部整形修复手术的专家，所以有他在，大家就放心了。放心。怎么样？我这个方法是不是看起来很靠谱？然后用注射的是吧？对，用注
射的，而且是注射完之后立刻让你干瘪的脸蓬了起来，胶原蛋白。哦，哎，女人最不能少的就是胶原蛋白，可以说在我们的人体三分之一都是胶原蛋白。哎，它是我们很多这个细胞组织的一个周围的一个重要的成分。那么随着年龄的这个增大吧，它确实会出现胶原蛋白的丢失减少，它显得这个比较苍老。可以改善面部轮廓的吗？可以的。哎，耶，不准说可以哦。可以。我相差的是脂肪。嗯，哦，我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现在在国外很流行，就是肚子里面的脂肪移不到屁股。他这个一次一举两得，你知道吗？一个就可以瘦。对，有的地方想凹的，有些地方想凸的，而且可以愚公移山，就搬运脂肪。因为脂肪的话，我们可以把它，从身上抽取出来之后，把它进行离心进行一些处理，嗯，然后得到一些浓缩的，我们叫高密度脂肪或者叫脂肪胶，然后把它再打到我们的面部或者胸部还有臀部，那么就相当于一个乾坤大挪移似的。那其实你们两位猜的都是可以改善面部轮廓，到底哪个对还是两个都不对呢？那接下来马上有请思谦为我们揭晓。噔噔噔噔，是猜对了，它其实就是注射玻尿酸。玻尿酸是不是可以改善面部轮廓的医美成分？来，准备三、二、一，请举牌。呀！哦，点赞成功。这个玻尿酸我们化学名叫透明质酸，嗯，它是可以作为一种充填剂的来改变我们的轮廓啊、脸型啊。当然它跟胶原蛋白和脂肪是有区别的，玻尿酸是透明的，胶原蛋白是带点乳白色的，脂肪是这种黄色的。那请教您，注射脂肪或者是注射玻尿酸主要有什么差别呢？各有优缺点。那么透明质酸呢，它的最大的优点呢，它有一个溶解酶，比方说出现了栓塞的这种先兆啊，皮肤发白了或者出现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用溶解酶溶解的话，减少它的张力。那么脂肪它最大的优点是，它的吸收率是40%，那它还有60%是可以永久存活的。哦，它不像玻尿酸会吸收的，会流失的。它是不能永久保存的，哎，一样的。既然说玻尿酸是有效果的，打之前跟打之后差别有多大，好不好？来看一下。哦，左边这个6张图，上面三个是注射之前的，哦，下面的3张是注射之后的，它分别是45度的侧位和正侧位。明白。右边这个是隆鼻的，嗯，注射前注射后，它是，哇，它这个鼻梁变高了。再请教一下，这样子它能够撑多久的效能呢？因为我们玻尿酸有很多种，有可以说有几十种，它里面有不同的颗粒大小，小颗粒、中颗粒、大颗粒。颗粒小的呢大概维持比方说半年，那么颗粒大的是可以维持到1年半甚至2年的。那应该来说，如果你想继续的改善它这个形状的话，还是要再次注射的。哎，那很多消费者朋友也关心一个事情啊，包括潜在的这个客户啊，费用如何？有这个国产的，有进口的，有不同的这个品牌的价格，从几千块到10000多的都有。其实这个注射美容刚才讲的3种东西哈，这个玻尿酸、胶原蛋白还有脂肪都是属于注射美容。是的。那么注射美容的话，其实比开刀的美容它的风险是更大的。真的啊？它出现的并发症比做手术要大，要危险。我曾经遇到过有做脂肪注射出现死亡的。哦，注射颞部脂肪，通过这个面部的血管进到颅内，进到脑袋里面，栓塞了脑内的血管，好吓人，出现脑梗塞，是可以致命的。所以说这个其实开刀的话，它是直视下，它可以看得清清楚楚，一般都不会说出现生命危险。所以说这个注射这里面含的技术含量，其实是非常高的，一定要去找一个有经验的医生
找一个正规的机构去做，这个才能够相对就是保证它的安全性。所以这个变美的路上真的有很多的选择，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出现的二维码，关注我们健康有道的节目公众号，让我们一起来学习变美的方法。相信通过我们一整期的节目，大家对医美方面呢是更加了解了。节目的最后呢，想出一个难题啊，考一下我们的胡主任。好，我准备好了。有没有一些风险又低、见效又快的医美方法可以介绍给我们所有的？而且还不能太贵。对，观众朋友们有没有？那就推荐光子润肤吧。哦，哎，怎么讲？哎。光子嫩肤它是一种光电的设备，可以使得面部皮肤紧致啊，然后能够毛孔变细啊，有很多功效。它主要就是让肌肤可以紧致光滑，毛孔变小。对，有就它有美白的作用是吗？对，还可以去掉一些小的斑呢，那些也有作用。会不会痛？这个不痛。光子嫩肤要敷麻药吗？不用。那做一次就见效还是要？那倒不是一次，你要是想把皮肤变得非常好的话，大概3个月左右做一次吧，大概一个疗程3到5次。哦耶。节目最后还是要我们的胡主任给我们总结一下医美的注意事项。在这里我要告诫我们的求美者，一定要这个理性的求美，要找正规的机构和有经验的专家来做这个医美项目，才能够安全素美。好，谢谢，再次谢谢胡主任以及他领衔的这个南方医科大学南方医院整形美容科的专家团，再次感谢。同时也要再次的感谢三位情报员，谢谢，感谢大家，情报员。是的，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下周同一时间不见不散，再见，再见，下周再见。